那个我问他你会不会唱中国歌，他说我不会，我教你好不好 ？I teach you。OK。哎，咱们教他个什么歌呢，朋友们？有没有朋友跟我帮我想一想？咱们云南的歌很好听的，咱们云南歌是歌舞之乡嘛。哎，不如唱这个吧，我想起一个小乖乖。小八乖。小乖乖，你看下面一排小乖乖在下面。Oh.他们是我们的老师。老师啊。老鼠。Little boy。哦，不是 little mouse。他说不是小老鼠。那个、啊、咱们唱一学一两句吧。Yeah, you follow me. I follow you. Again. 小乖乖嘞。小。小。乖乖。乖乖。嘞。嘞。小乖乖嘞。小乖乖嘞，我们说你来猜，他说听不懂。哦，他说听不懂。好，算了算了，太这道太难了，咱们一句句的教吧。好，我们还是来先来看节目吧。嗯，那接下来要上场的是来自泰国的艺术家带来的舞蹈，竹子的竹。Thank you, Cici. From Thailand, we're gonna see the dance called Bamboo. 好，请欣赏。谢谢你们。Very good. Oh my! Yeah.